别人看到我参加聚餐都会跟我说你竟然来了，不是你邀请我的吗？有一次我去玩飞盘，网友说竟然连鸟鸟都去了，我觉得很奇怪，飞盘狗都能玩。我们社恐最害怕去的地儿就是红底拉，就觉得这帮服务员就不接受人与人之间有边界呀。他下班站了半个小时，等他的车来，终于他上车离开便利店的门外，你才敢从便利店里面出来。你好庆幸他刚才没有进来地狱啊，因为他也看到里面有你在。要问当下的热门社交话题是什么 ？MBTI 这一话题必须拥有姓名。社牛各个场合横着走，社恐直接就是避之不及。社恐的硬伤到底谁能懂？大家好，我是鸟鸟。我在脱口秀大会上讲了一些内向的段子，现在还有点出名了，所以我现在是出了名的内向，以至于别人看到我参加聚餐都会跟我说你竟然来了。我说是啊，不是你邀请我的吗？他说但我没想到你真的会来呀。当时空气安静了1分钟，轻轻松松又产生了一个社交名场面。人们觉得内向的人好像完全不出门，但其实内向的人也是会户外运动的。有一次我去玩飞盘，网友说竟然连鸟鸟都去了，我觉得很奇怪，飞盘狗都能玩。我为什么不能玩呢？当然人们可能宁可和狗玩，因为虽然狗也不说话，但它们看起来比较外向。这里也没有说外向的人都是狗的意思。还有一次在健身房，我练得满脸通红，面目狰狞，突然有个人走过来指着我说他是鸟鸟，他是鸟鸟。当时我就想糟糕，被发现了，但我灵机一动，突然大笑，我说哈哈哈哈，没错，我就是鸟鸟。那个人说对不起，是我认错了。以上是社交名场面第2则。我觉得内向的人社交之所以困难，是因为大家对内向还有一些误解。在一些人的理解里，我好像都不能快乐，不能笑得很大声，如果笑得大声，人设就破了。但内向的人也是可以大笑的，不能大笑那不叫内向，那叫抑郁。我经常大笑，看短视频大笑，听脱口秀大笑，被人认出来也会大笑，哈哈哈哈。我为脱口秀付出太多了。很生气。其实内向的人只是不太喜欢社交，不是不能社交。内向和社恐是有区别的。真正的社恐、密恐、恐高、洁癖、强迫症，那都是病。内向又不是病，病至少是可以治的。内向只是一种终身伴随的性格缺陷，不影响寿命。我甚至认为我们内向的人活得更久。万一活得短呢，我们也不会到处说。有人问我说你希望别人怎么对待你们呀？我说你把我当正常人就行了。有时候外向的人和我说话也会有点小心翼翼，我心里就有点生气，说好的外向呢？怎么遇到内向的人就不会说话了？我内向还是你内向啊？托布花托总在书里写啊，他小时候也很内向，但后来他明白，和人沟通不是说话越多越好，关键在于是否让对方觉得你在倾听他。技巧高超的人，即使一直说也能完成一场社交。原来这就是内向者的技巧，我以为这是内向者的症状呢。
你想想，别人问你吃水煮鱼还是小龙虾，你说嗯；别人问你喝奶茶还是喝可乐，你说嗯；别人问你是不是不想跟我说话呀，你说嗯。你是完成了一场社交，你也没有第二场社交了。其实上了节目之后，我的社交还是比以前轻松了一些，因为我心里有底气了。之前我害怕我内向，影响工作，影响关系，但现在我有演出，有观众，我知道即使我做真实的自己，也总有一部分人会喜欢我，甚至大家都更爱跟我在一起，因为只要有我在，场面尴尬就怪不到他们。最后我想说，虽然我话少内向，会突然哈哈大笑，但我是个正常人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正常的鸟鸟。我最近一次挨骂还是我领导程璐指着我鼻子说：“你喝那么点养鱼呢？”我之前干程序员的时候都没见过凌晨4点钟的太阳，现在天天在酒吧看日出。主要凌晨4点的太阳它也不好看呐，你也看不清。有时候2个，有时候3个的。我这酒桌上挺考验你的社交能力的，是吧？我就挺差的。我觉得我们这代人呢，多多少少都有一点社恐。我最害怕碰到的人就是另一个社恐。我们2个人聊天就没有什么对话的概念了，那就是互相提问题呀。问完你大学在哪儿上的，就问你高中在哪儿上的，然后开始问你高中老师是谁。这不都是密保问题吗？咋的？聊完天偷我 QQ 号去啊？我们社恐最害怕去的地儿就是海底捞。你就觉得这帮服务员就不接受人与人之间有边界呀？你有时候都没看见他们的招牌呢，就已经看到他们的迎宾了。当你目光一不小心跟其中一位对上那一瞬间，你就知道这把完了。今天只能吃海底捞了。我坐在桌上，我就感觉他们默认我丧失行动能力了。我只是说了一句我想喝酸梅汤，我感觉我就正式加入他们的流水线了。一杯杯给你倒也不知道个停啊。我都吃完饭了，我想着临走之前把这杯喝完呗。等我起身穿衣服的功夫就给我满上了。我回来之后看到这杯酸梅汤我都懵了，我说我刚才到底喝没喝过什么？怎么硕大一个火锅店就容不下一个空杯子呢？你感觉在这个地儿都玩不了那种时间静止的快闪，你就不管把时间停在任何1秒，都至少有一个服务员正在倒酸梅汤。我喝一口给我满上，喝一口给我满上，我感觉喝的稍微慢一点啊，直接到我嘴里了。我在喝这个酸梅汤的时候啊，我就感觉自己在做一道进水出水的数学题呀。我甚至有点理解里边那个游泳池了，就有人一直给你往里倒，你都不知道要不要排出去了。我正想着怎么把这点水排出去呢，我朋友突然站起来了：“今天秋瑞过生日。”然后服务员看了我一眼，当我跟他目光对上的一瞬间，我就知道这把完了。那首歌要来了。
来吧，跟所有的烦恼说拜拜，跟所有的快乐说拜拜。哼。为什么都哎呀，我好厉害！当时场面就跟现在一样尴尬。我跟服务员说：“哥们儿啊，我不配这种服务啊，要不我充个会员吧？”哥们儿说：“不用，咱这服务都是免费的。”我说：“我就是想充个会员，跳过你这个服务啊。”等我们从这家火锅店出来的时候，我朋友还问我呢，人家服务员服务这么到位，你凭啥有这么大的情绪呢？我说我刚开始啊，压根儿也没想吃这个火锅啊。再说今天他也不是我生日啊。谢谢你们吃，谢谢你们。保持联系，保持距离，听起来就很像是我跟这帮同事之间的关系啊。就这帮演员，你说熟悉吗？好像也没那么熟悉。就哪怕我已经工作3年了，前2天因为出差 ，Rock 跟我说：“哎，王冕，帮我把机票一起订了。”我说：“行，没问题。”Rock 你叫啥？Rock 你叫啥？我从来没见他讲过。所以我生活中真的很害怕与那些不熟的同事独处，所以我相信你们肯定跟我一样，就是有的时候为了回避这种尴尬，你碰到这种同事，你就会主动绕开走。今天这首歌讲的就是你和他的关系。有的时候你为了躲开他，你变得神经兮兮。他下班站了半个小时，等他的车来，淋着雨一动不动，原地等待。终于他上车离开便利店的门外，你才敢从便利店里面出来。今天你们在公司聊了个痛快，一见面嗨嗨拜拜。今天对他嗨了6次，让你非常不嗨。你好庆幸他刚才没有进来避雨呀，因为他也看到里面有你在。这就是你们的关系，总是相互回避，没有共同话题。昨天上班他走进你那部电梯，你赶紧掏出没有信号的手机。每一次你们相处没有压力，是上次拼车回家，全程10几公里，你总会想起那段开心的回忆，因为他一上车就睡了过去。他也很开心，我演成这样他都能信。你很怕上厕所和他相遇，因为迎面走来总得寒暄几句，偏偏每次你翻来覆去只会问出那个明知故问的问题。嘿，老王，上厕所啊？嘿，张哥，你上厕所啊？有 David。WC 啊，你上厕所吗？你上厕所吗？赶上高峰期了，出来有点早了。你上厕所吗？还得问几遍呢？怎么排队的人那么多？原来是我走错厕所了。有时候你上完厕所正准备离开，突然他打着电话走了进来，40分钟之后终于听到他说拜拜。
你想站起来却站不起来。你总是尽可能回避和他的交谈，偏偏回家坐地铁赶上同一班。那天你绞尽脑汁和他聊了无战，哎，我到家了，下了，走了。等他离开，回头再等下一班。这就是你和同事的关系。如果谁离了职，还是会发条消息，说出自己都不会相信的那句。以后没事一定和你常联系。本来你们之间的关系就会一直这样继续陌生下去，偏偏昨天却发生奇迹，你们变得亲密，有了共同话题。就因为你发了条朋友圈，却一不小心忘了把它屏蔽。突然他给你发了消息，说他特别赞同你，你们就变成了好朋友。就因为你发了那条，我老板脑子真的有问题。好，谢谢。